你再放松，你再放松，你哎。哎，拉倒吧！再放松倒了，他就那种情况，短一轱辘，你挑这事干啥玩意儿？再放松躺地下，不是要僵硬，一僵硬他不你，他给你预备那块铁呢？啊，就这是。你揣兜干啥呀？是贴鞋上的？不是，就不是啊，没电，我就跟他那么定的，就是在外头盖上，在屋里就咱公司里头把这拿下来。因为啥呀？他第一呢伤地面，第二呢就是找着咔咔咔。不好听，你伤地面伤啥？咱宁可伤点地面，这一个地砖的事，你也不能让人看出咱这是一点和一点和的不好。咱公司净来个大客户啊！不是爸，就是他一带这东西吧，动静特别大，咔嚓咔嚓，特别大。现在大公司哈，就大集团哈，就那白领丽人，那个小姐，就是白领，人家穿高跟鞋都不让带那个铁钉。另外那个脚也人家还是咔咔咔咔双响呢，他的咔噗咔噗单响。对，那你这么你把那个也定一块就得了呗，薄薄的，完了你这边你再整俩鞋垫，这不就弥补了吗？还显个高。我穿鞋我从来不垫鞋垫，我这公司不是一般公司。刚才你们看我有350万业务，来的人家档次层面都比较高，是你们俩这种情况咱就得将用了。你说你短一块脚，他舌头大一块，咱也不能把他舌头给你垫一块脚的，也不能有事儿，咱就得取长补短了，是不是？舌头整脚上去了你？不是整脚上了，我说那意思嘛，你不这种情况嘛，咱就将就用，将就使唤就得，谁也别埋怨谁，就注意就得了。不就是我到时候我少说话，他少找道吗？对。你激怒啥呀？他这种老刘这种情况，兢兢业业搁人公司干着，伺候咱们爷俩不容易。再说，就董事长说那意思啥？就是我垫上吧，完到关键时候我说话没问题，就是那意思他别说，是不是？是啊，你少说话。对我，你就我你就加高就完了。现在就垫呢？垫上没事。别垫，来人了，不垫什么玩意儿？不是，我跟你说，董事长，我真得靠这个。不是你刚才垫没人看出来没？没，刚才我挺着呢，刚我跟说话都挺着。我再挺一会儿吧。我那什么，另外这不容易，现在连对象都没有。是我跟你们不一样，我跟你说我有对象啊。那我有啊。一提这事，咱啥都光棍吗？都光棍，但我跟你们不一样，你们要求高不着。我你们这追求什么时尚啊啥的，高品位的，我就这块铁我就够了。我咔我一垫，我对象估计就能找着。别垫就是。外边谁呀？不认识。有名片没？没有。记住啊，以后没带名片的，不认识的，一律不让进。他看着不像坏人，看着。看你也不像坏人，看他像坏人吗？那我们都坏人呗。我是比喻啊，就是人好坏看不出来呀。啊，那行，那我把他打发走。啊好，把舌头整脚上去。你别挑这事儿了，我说这也对你也是个提醒啊。这两次走吧，不能来。别，让你俩走吧。哎呀，那个董事长说不见你了。那是你不能来，咱走呗，村长。你没跟他说我们是谁吗？那你看你俩没名片，完了刚才说稀里糊涂，我也没记住。你那样，你就说有个叫长贵的要见他啊。对，说镇长。对，说长贵。不，你俩赶紧定下来，你到底说谁？整的面唧唧的。说镇长吗？说长贵比我好使。那我咋感觉说镇长好使呢？那这样，我那个先说镇长啊，完了镇长不好使，我再说长贵，行不行？那也行，俺俩等着啊。哎，王大拿搁哪儿淘了正人呢？你别看他这个人，王大拿可是个能人，这个人一定有可用之处。是啊。哎呀，三太吗？是。你好，这么闲的呀？是啊，你长贵老同学。是啊，咋不进去呢？你看我刚一敲门，他拦着不让进。谁呀？我跟你说，这俩人以后到咱公司来，随便往里进，敲什么门呢？必须的，就需要中午休息可以在我床上睡觉的人，这都必须的。来，请。再见。慢点，走。有事儿啊？看看。看我干啥呀？那啥，你下回你再来，我看仔细了，我好认识你。看着了。
永强，哎，往左一点，哎，哎，别动啊！再回来，哎，拿回来，再往右来一点。好了，别动啊！老板，王技术员。哦，咋来找我有事啊？今天谢大脚来我们家谈咱俩结婚的事儿，我觉得你事业一直都挺忙的，所以我就没同意，想往后拖一拖。你可别生气啊！啊，我不生气。新产品刚出来，我想把市场稳定稳定，再考虑咱俩结婚的事儿。你别往心里去啊，我没别的意思。我没说咱俩现在要结婚呢。你没说呀？没说呀。那咋回事啊？肯定是我爹，我去找他。那个木生处对象了？没有，不着急。爱情这东西就看缘分。去年跟小萌因为口齿问题失之交臂。唠正事儿吧啊！您俩来是不是有事儿啊？王总啊，嗯，我们想请你到象牙山去投资，也不是你有没有兴趣。投资啊啊！你俩是为这事儿来的？对呀、啊。关于投资这个问题呢，我们公司来讲是挺慎重的啊，特别是到象牙山。投资就更慎重了，是不？慎重的原因呢，众所周知，这个在象牙山，我跟那个刘助理啊，你先回避一下。我记不住，你先不用记了。嗯，我们说点正事，必须的。你也去，我跟你说谈点事儿。谈谈吗？啊，回避一下。我回啥避？咱俩不一个人吗？我是你儿子，生命的延续，不一个人吗？谈吧，我们谈吧。行啊，不是外人。这众所周知，都知道这个事儿。去年我跟我儿子上象牙山去了吗？对。跟谢大脚这个事儿弄得挺不好的，这不算是我们都搁那儿没啥面子回来的，伤心之际，也算是吧。我们爷俩搁那都算丢个人。去那投资，所以说我们是生意场上的人，是不？整出点不三不四来，这玩意儿不好听。特别是谢大脚的人呢，嘁哩咔嚓的。常规咱就是同学，你要不把他工作做好了，弄不好了，我们这次去那就是又等于失败，你说是不是？那个镇长，我觉得大拿分析还有道理。你干脆就没有听明白王总说话的意思啊？他的意思，去不去象牙山去投资主要是看你和谢大脚的态度。常规你的态度没有问题吧？我没问题，有问题我也不能来。谢大脚有问题吗？他也不能有问题。嗯，不能有问题。常规咱不能撒谎啊！谢大脚那是嘁哩咔嚓呀，那可不是一般人呢。我都认为是这样啊，就是咱们俩呢，抬过大筐，对，在一起修过大坝，这都像一个人似的过去。你呢，当上村主任了，我呢，这买卖做大了。你那需要投资，我是倒应该去，有这个条件。不过这些呢，闹点过去小矛盾，我觉得可以不提嘛，都是男人，你说对不对？过去了都。这样吧，我呢，过一段上你那去考察考察，如果有合适的项目，我投。太好了，没问题。
那太好，那你就抓紧时间，咱们现在就去好不好？这样呢，我可以在镇上可以当招商引资典型，给你宣传一下，好不好？这也行，那也太快了，这样好事能不快吗？越快越好啊！你看那三心二意的，还那个美爸，那什么，开会吧？开什么会呀？商量一下。这公司一共高层就咱仨，你开什么会呀？这会再去商量商量。那谁，老刘啊？哎，来来来，那咱开会儿。那个要求咱们去投资到象牙山呢，我寻思我同意去看看，你同意不？必须的。那就定了，2-1，你就不用表态了。那现在就走吧。目的啊，投资的目的，还啥目的？赚钱呢，发展经济，是不？咱们先走吧，你搁家吃吧，那好不好？王总啊，我现在还有个会，我就不能陪你了。掌柜，你一定陪好王总，好吧？好，没事，你不用着陪我，你忙你的。哎，咱俩商量商量，你搁家吃吧。哎，那咱得走，我备车。回来了，哎，回来了。来了吗？哎，快点帮我卸车吧。这么着急呢？厕所。哎呀妈！半道就去呗。不行，那扔到外边多可惜呀、啊！哎呀，像你这么过日还能不发僵？永健咋回这么早呢？妈，我爹呢？厕所呢？爹，爹，啥呀？谁让你找谢大脚去王小萌那说结婚的事的？我也是大人了，你总得尊重我一下吧？请你也尊重我一下，我现在上厕所呢。人家小萌今天去果园找我了，说人现在不想结婚。爹，这事儿以后你能不能不管呢？你以为愿意管你那事儿啊？我不是怕你把那么好的媳妇给丢了吗？我都估计了，王小萌家的财产现在得有100多万。我俩是处对象的，又不是处钱的。行，你先别跟我说了，你快点走吧，你在这我上不出来，快走走走。真拿他没办法。妈，那个果园正忙着呢，我得走了。儿子，那你别上火啊。啊，没事。老头子、哎，你说那个小萌说不结婚，不能有啥想法吧？不能吧？我能听到他们说这些事儿。哎，你说咱们那时候做梦都想结婚，真咋这年轻人结个婚咋就这么费劲呢？哎呀，现在的人跟过去能一样吗？哎，我上大脚那探探风去。打听看怎么回事啊？去吧，那你自己在这借啊、去吧，你可别把电饭锅拿回来呀、啊！哎呀，不能啊，